好，很多朋友问我们买我们这样的大型工业3D 打印机回去可以用来做什么？首先呢，我们本身是做雕塑行业的，像我手上这个大力神杯雕塑啊，就是我身后这台打印机打印出来的，大概只需要1个晚上就可以打印完成，比较的方便。其次呢，很多广告行业的老板也会买我们这台机器，像我手上的这个数字门牌啊，就是比较常见的用法，进行一些简单的后处理就可以直接使用了。最后呢，我们也会为工厂进行一些开模模具，上手简单，操作方便。有任何关于3D 打印机的问题啊，都可以关注一下我们。